上啊，我在天宝的时候，空气来就有那个味道，那味道很难闻的，然后要呕吐啊，全部要呕吐啊，没有很多天了，不是现在的，整个礼拜有了的，就是我们不晓得什么，以为没有下雨吗？没有下雨，以为那个龙头啊，然后气上来啊，但是不知道什么原因。你没有戴口罩？我们没有戴口罩啦，因为我这次有一点咳嗽啊，就弄了我几天。就闻到这个有咳嗽了几天，这2天吃点药啊，它里面舒服了。本来里面不舒服嘛，是咳了这边痛那皮肤嘛，我就去买药啊，治疗现在好，现在有点干涩，还有一点点，但是没有什么痰，不懂什么原因不知道。我又怕 COVID 哦，因为那2天又眼睛又红眼了，我又想要去看又没有时间了，我要去看，后来红眼，我又放了药水又好了嘛。哦，前几天你有红眼？对，好像红眼这样啊，问是不是红眼？然后咳嗽。呀，有一点那个什么那个眼屎啊，然后我就去买药咯，那个眼睛就没有事情了咯，没有红了咯，因为我不知道红里面我很少照镜子嘛，因为我们剪很少是吧？我的孙跟我讲，公公怎么你眼睛红红啊？我想才冲干出来呀，有个人用到比较稳啊，没有啦，这样哦，像有的这么干的有那个眼屎的，就拿那个药水滴一下咯，滴一下就没有事情咯。我又怕我，因为这种东西啊，可能是COVID的那个，人家又没有接着什么东西哦，好像COVID。然后我们是打了40针，我们还没有这样怕嘛，里面有那几抗体，所以我就去买了药是 OK 的，这个事情。我回下车就啊，一针一针啊，一针一针来了，等一下又没有了，等一下又一针来了。现在你看学校都没有读书啊，放假，这种周末呢很奇怪。最近而已的，最近这整个礼拜这样啊。你有看报纸吗？我有看，我看你们报纸全部有写3个地方，这边猫津和还有一个什么地方，3个地方嘛，我忘记了。我看到他们那个猫津，还有那个还有一个也是好像哪里我忘记了。3个地方讲。你们有投诉吗？因为我们不晓得是什么，所以我们不投诉。因为不晓得，然后我们是怕哦，因为龙膜的问题啊，因为我们这边全部是大龙头嘛，很久没有下雨，有时下雨啊或者东西踩住啊，它有味道起来，又没有什么，以前都会有但是没有这次的降今天的味道对比昨天前2天的比较够力。今天早上没有降厉害，有啊，但是没有降厉害。今天早上一早啊，我5点开门哦。5点半，不是5点半我开门的时候哦，我在贴那个包啊，他一来哇很臭，我还以为我那个包啊包跌下去啊，他们不挂没办法，看样子没有东西，那个水没有台湾的，所以变成我就跟我的朋友讲，说有个味道来，然后哦，等一下又没有了，做完了工差不多是整半个小时啊，弄好茶帮我做这边我的包啊，我的什么。他又再来一阵又没有了，现在有一点点，现在又没有了，好，所以很难解释用什么来的。但是我看你们的报纸是讲说有那个花茄的味道啦，到底是哪里不知道，你们要去调查一下比较好。